你见过能直接撞碎粟米后坚冰的巨型轮船吗？很多人以为破冰船是靠船体蛮力硬撞冰层，但这个认知其实完全是错的。绝大多数人看完相关画面都搞不懂它真正的破冰方法。今天我们一步步拆解极地巨轮破冰全过程，直到视频最后，再揭晓藏在船体设计里的核心真相。首先带大家直观感受极地冰层的坚硬程度。普通远洋轮船只要撞上这类厚实冰层，船体外壳会直接出现凹陷，严重时甚至破裂漏水，根本无法长时间在冰区航行。哪怕特意加厚钢板的货运船舶，也只能远远避开连片浮冰，完全没有主动破开完整冰面的能力。同样都是在海面行驶的船舶，为什么只有破冰船能够直面数米厚的冰层，普通船只能绕道行驶？网络上流传着非常多猜想，有人说破冰船船头加装巨型切割刀片，还有人认为船体自带重型撞击装置，依靠机械力量击碎冰块。这些猜测到底有没有依据？我们接下来逐一验证排除。我们近距离环绕观察破冰船的船头外部结构，能够清晰看到船体表面光滑平整，不存在任何外置刀具、重型撞击器械。和普通轮船相比，唯一区别只有船头的外形弧度。第一种大众猜想就此被推翻。很多观众刷到破冰船撞击冰层的短视频，会下意识判定它依靠反复冲撞的冲击力碾碎冰层。我们放慢镜头观察单次撞击效果就能发现，单纯一次冲撞只能在冰层表面制造浅层裂纹，无法彻底断开厚重冰体。如果长期依靠蛮力撞击，船体钢板会持续承受巨大冲击力，产生金属疲劳，用不了多久就会出现船体损伤。这种方式并不具备实用性。这里我们分开对比两种船舶的船体构造。常规货运船只船头接近垂直，船底线条平直，行驶时只能向前发力，接触冰层之后只能正面硬顶，没有向下施压的结构，这是普通船只无法破冰的核心短板。再看破冰船独有的船体剖面，船头特意设计成向下倾斜的斜坡，整艘船的万吨重量集中在前半段，船底同样搭配弧形剖面。这个特殊造型看起来简单，却是整套破冰流程不可或缺的基础。我们先保留这个知识点，继续观看完整破冰操作流程。完整的破冰分为两个核心步骤。第一步，船只后退积攒速度，加速向前行驶，依靠惯性让倾斜船头顺着冰面斜坡冲上冰层上方，船体前半段全部压在后冰表层，巨大自重自上而下压迫冰层，冰层内部会快速生成细密网状裂纹。此时冰层只是内部结构断裂，表层薄冰依旧连接整块冰体，还没有完全碎裂。微距镜头下能清晰看见冰层内部缝隙持续扩张，海水顺着缝隙缓慢渗出，整块冰层的坚固度已经大幅下降，只需要额外的挤压作用力就能彻底分离。第二步，破冰船持续向前行驶，倾斜船头顺着冰面向下滑动，船体自重搭配向前的推力，挤压布满裂纹的冰层，大块完整冰体整块脱落，向船体两侧漂浮散开，形成可供船舶正常通行的宽阔水道。不管是应对河道薄冰的小型内焊破冰船，还是穿梭极地海域的万吨大型破冰船，整套操作逻辑完全一致，只是船体自重，船头倾斜角度会根据冰层厚度调整，大小破冰船不存在原理上的区别。看到这里，相信很多观众心中依旧存在疑问，既然破冰不靠撞击蛮力，船只每次破冰前反复后退加速的动作有什么作用？为什么不能一次性直接压碎冰层？大家可以把自己的猜想打在评论区，我们留在视频最后统一揭晓全部真相，完整回放一遍整套破冰循环就能找到答案。船只后退是为了积攒向前行驶的惯性，如果行驶速度不足，船头无法顺利爬到冰层顶部，就没办法利用船体重量压迫冰层产生裂纹，这就是每次破冰前都需要后退加速的根本原因。我们再做一个直观假设，如果把破冰船的倾斜船头改造成普通船只的垂直样式，即便船体重量不变，也无法完成破冰工作，船只只能持续撞击冰层表层，破冰效率极低，还会持续损耗船体钢板，完全不适合长期极地航行。现在正式揭晓视频全程埋下的所有悬念，破冰船破冰的核心逻辑从来都不是蛮力撞击，真正关键是倾斜船头搭配万吨船体自重。整套流程分为两层，第一，依靠斜坡冲上冰层，用船体重量压裂冰层内部结构；第二，依靠倾斜船身下滑挤压，让开裂的冰层整块断裂脱落。船只反复后退加速，只是为了获取冲上冰面需要的惯性。网络上流传的外置刀片、重型撞击设备全部都是不实猜测，独一无二的倾斜船体结构才是破冰船能够轻松征服数米厚坚冰的唯一核心。看完这条完整科普，如果你还知道其他极地船舶的特殊设计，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交流讨论。